天色昏暗，救难人员把伤者固定在卷式担架上，惊险渡过湍急的河流，使尽全力把伤者拉上岸。伤者被抬上担架固定，送上救护车下山抢救。29号上午，七名游客在去温泉的路上，一名男子突然跌倒昏迷，吓坏同行友人。大概一秒两秒就倒下去了。他倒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过去他是在抽血，所以类似癫痫。由于男子昏倒的地点太偏僻，通讯不佳，其中两名友人赶快下山报案。消防队出动40位义警消以及民间救难团体赶往救援，发现患者已经呕卡，立即给药。以及 CPR， 男子经送医抢救，人宣告不治。一群朋友开心出游，没想到就再也无法全员到齐。记者刘锦娇、周梦如花莲报道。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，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现在下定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， 若愚帮你来打折。